也看到了，看到了。飞机。看到应该是不是绿色？看到了，看到了，来这边看，来这边看，绿色长的。比较清楚。好，那你再去爸比那边看。好，长荣去爸比那边看。有没有看到下来了？看到。有没有看到下来了？哇，长荣的飞机，是大台的，对不对？这会不会是从日本飞回来？掉落蛮臭的。可以啊，可以给你。啊？我也不一定看到。哦，好，对啊，我只是顺便跟他说的。